老张一人食，又菜又爱吃。今天888美味的双酱和牛烧肉自助，看看能选到多少。到了，太难找了。这个是菜单，双酱和牛是个什么和牛？那我就饭前吃个汤，还给了一个毛巾可以擦手，压缩毛巾。这个胖嘟嘟的零度我还是第一次见。哇，这个刺身看着真不错，刺身先上，金枪鱼看着挺不错的。好，大腹。掉了5片，切的好厚呀。蘸下酱油，来了口山葵。还有个小青柠开胃。中腹，我感觉中腹更好吃一点。但这三文鱼挺垃圾的，这可不像888的三文鱼。解个腻，还有5只甜虾，帮我剥好了，一口干掉。其实这边肉放我拧好放这里面。哇，这个肉看着真不错，太漂亮了。西冷，尝一下西冷。这个肉到嘴里感觉直接要化开了。这个肉才叫爆汁，蘸一点黑胡椒。哇，太嫩了。还点了一盘萝卜解腻。牛小排和牛上脑，还有人帮忙烤，不用自己动手了。名字太长我就不念了。牛上脑，这个会带一点点筋膜，周围这个部分不太好咬。这个肉才是不带科技的嫩。牛小排，这个牛小排贼漂亮，肉质微微有一点点弹，也特别嫩，但是好像没什么奶香味感觉。还有一份厚切的牛舌，还有一份板腱，牛板腱，建议蘸一下烧肉汁，还是蘸盐好吃。牛舌，蘸点盐尝一下，还可以蘸点葱，会有加点葱的清香，也是挺解腻的。还是喜欢只蘸盐吃。还有这块上脑，这个藕，特选牛肋条没让剪。还有一份双酱的牛肋条，这玩意儿就一口香2口腻。好肥呀！需要用点蒜来解腻。又加了3份双酱牛小排，横膈膜，撒一点小酱汁，口感有点偏甜。烤了2片焦一点的，尝一下。烤干了还挺香的。这些萝卜已经解不了我的腻了。这份西冷外边得卖多少钱？这也太漂亮了吧！加一片辣白菜吃。还加了5只黑虎虾，哇，这个黑虎虾也好大呀！整点山葵解解腻。像不像牛油果酱？还有这个贼大的黑虎虾，蘸一下这个辣椒面吃。尝一下黑虎虾，光这个虾仁都这么大。
这个虾我应该只能一口一个了，还好这个虾吃起来不腻。和牛网纹瓜，鱼子酱一如既往的难吃，上面是眼肉，这瓜好甜呀、还有一个辛辣牛肉豆腐汤，带着汤解解腻，感觉这玩意儿尝个味儿就行了，实际的肉还是放着。这个黑虎虾应该是我吃过最大的黑虎虾了，真大呀！这一只虾在外面大概能卖多少钱？还有几片烤干的西冷，很脆，像牛肉干一样。这个吃起来就没那么腻了。结束，今天又是放纵的一天。